두분너무잘어울리신다让刘在熙赞叹声连连的就是具俊晔和大 S 的甜蜜合照，大 S 搂着具俊晔的手，戴着头纱发箍，一字领上衣搭配黑色长裤，气质典雅，而具俊晔西装笔挺，小两口还大方放闪亲亲，具俊晔更加码放送其他照片。이거는결혼신고하는날야이게두분이저혼인신고하는날登记成为真正的夫妻当天，具俊晔向大 S 献吻。从照片里不难看出，大 S 就像是个热恋中的少女，每张照片都笑得非常甜蜜，藏不住喜悦。而小 S 的化妆师好友也在深夜晒出她参加大 S 在家举办的小型婚宴照片。只见具俊晔靠在大 S 肩膀，紧紧搂住她。化妆师好友还发文写说：“幸福的大哥。”另一张呢是大 S 的背影照，可以看到在这场婚宴上受邀的还有黑人和范范，几张照片都让人看见大 S 沉浸在幸福的模样。民生包包室尽在一小时，要订阅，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